好的，我们继续啊。你看，我们之前的这个辫子麻花呀，是经过7行的编织，第8行再给它拧到一起的啊。所以下一次再拧的时候也是啊第八行，但是第八行可不是原来拧麻花的这个位置了啊，而是另外一个地方，因为我们一共12针，最初的时候只把6针再进拧过，还记得吧？所以呢，我们是按照辫子麻花的规律啊，下一次也就是够了第八行，够了八行之后呢，我们会在另外一侧来拧针，记住了吧？好，绕到前边来，继续来编织我们这一部分啊。我感觉我们非常的明智啊，在这个2个花纹的交界处呢，安排了一个别扣在这儿，它真的是能够起到很大的作用。你看，给它套过来了啊，套过来之后呢，这边不是该织正针了吗？你看，基本是不影响我们，但是它能够起到很好的提示作用。好。这样完成之后，啊，挑针的时候，这次我们就记住了啊，先从反面给它挑下来，然后从前边给它绕过来啊，它自然就形成。你看这个边沿啊，好，然后其他的这个7针，我们给它原样织好。啊，依然把它拿过来。你看，这边就是辫子麻花的这一部分啊。我刚刚给大家讲的，一会儿要拧针的是多少呢？是，你看啊，之前的时候不是这边这个啊，这边这个8针啊，这边这个8针先拧的，对不对？下一次再拧呢，我们是把这边这8针，就是之前拧过的这个8针啊，抽出了4针和这边从来没有拧过这4针在一起，明白了吗？原来它在下边的时候，一会儿让它在上边先织它。就是这个意思啊。当我们把这行织完呢，我们再给大家讲解一下下一步的具体的，一些操作啊。因为之前的时候它只是，一个小小的几行，所以它没有太多的说服力。所以一会儿我们来给大家讲解一下啊，我们下一步将会怎样操作。实际上，我们现在正在编织这部分呢，就是帽子的周长的这一部分，明白这意思了吧？好，现在给大家展示一下啊，一会儿啊，我们啊应该还得再过2行左右啊，我们就到了下一次这位置拧针的时候了。无论是这个方向拧针还是这个方向拧针，只要一出现拧针，那么就在这个位置啊，我们就要编织下一个球球了。这是第一啊，第二。一会儿我们还有一种编织的手法叫带针。什么叫带针呢？就是这一部分的针呢少织2行，少织1行啊。你看我们到这儿完回来啊，再少织2行，少织2行的意思呢，就是让帽顶的针数啊逐渐的减少。这样的话，我们会在帽子的这一部分呢收针的时候啊，它的。这位置呢也没有这么多，不会特别的鼓，明白了吧？就是这个意思啊。实际上，我们就把所有的容易出错的地方都放在了一起完成啊。也就是，只要是辫子麻花一拧针，这位置就织个小球球。只要一织小球球呢，然后这个方向、这个地方啊，我们就要给它安排这个带针啊，就是说这边的这个8针我们要少织2行，就是这个意思，明白了吧？好，我们下边来继续操作啊，应该很快就要到我们下一次拧那个辫子麻花的时候，哎，忘了，第一针应该挑下不织的，忘记了，大家不要忘啊，
果我们这个线弄得很舒展的话，那么你编织起来呢，速度呢会非常的快。哎，还差几针。到这个位置了啊，也就是到了我们这个辫子麻花这个地方了。一会儿我们数一下它的针的行数啊，看够不够我们要拧针的位置了。翻过来以后，第一针依然是用反针的方式给它调下，然后绕到前边来啊，这样我们就会形成这种麦穗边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数一下，该不该拧针了啊？你看我们这边的位置呢，是应该是第七啊，第六行啊，六，我看第几行啊，第几行拧的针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第八行拧的啊。我们看这边呢是不是八行啊，从这个位置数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哇，这行该拧针了，好期待呀。好，我们用这个还是用粉色的线来操作这一块吧。也就是这个时候啊，我们一定要先织，我们要拧这边的这八针啊。你看，我们要拧这边的这八针，看到了吗？但是一定要让它形成辫子的效果呢，必须是原来在底下的要在上边了，也就是之前这个位置，你看它是在底下的，对了，对不对？现在我们要让它在上面，所以大家看啊。我们要把这四针给它放在底下，你看给它调节到弓形针的位置啊，给它放到底下去，看到了吗？啊，你看它自然这就形成了一个辫子麻花的花纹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啊 1,2,3,4 先织第四针，然后再织我们刚刚放到后边这四针，最后再织旁边这四针，这是它的顺序，记住了吗？好，我们现在就开始啊。每次是第八行啊，给它调节到中间，好，它就不会掉针了。然后我们来先织这几针啊，你看，先织这四针啊 ，1,2,3,4， 好了。然后呢，再织刚刚我们给它放到后边的这四针，调节到这个位置来啊。这个工具真的是非常好用。好，把它织完。1,2,3,4。好，完成它之后，我们才去织剩下的这四针的 1,2,3,4。为什么？因为这四针实际上它是从始至终没有参与到刚刚这个拧针的环节，也就是辫子麻花特点就是只取出三分之二的针数来拧针，另外三分之一不拧针，明白了吗？好了，我们把它完整的织完。还记得吗？我们之前讲过啊，只要是一拧针，那么在边上这位置啊，我们就要给它安排一个小球球啊，是不是之前跟大家讲过，把这第一针织了以后，然后再去织那个小球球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看我把这第一针织完了啊，然后就要去织那个小球球针了。哇，好期待这个地方啊！小球球针依然是照我们之前的啊，以正针完成啊。你看进入之后，织一针，然后在右针上这样绕一下啊，然后又回到这个洞中来了，又织了一针。你看你现在是，哎呦，别让它掉下来啊！你看你现在一共三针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再跟着绕一下，再跟着洞里边织一针。好了，现在你数吧，一共是五针啊，
不算这个，也就是在一针当中我们进了五针。好了，这时候你可以给它翻过来了啊，我们往。